外面下雪了，朋友们，这是骑行青海湖的第一场雪啊！哇，帐篷都积满了雪花了。吃点萝卜干配白粥。哇！冬季骑行青海湖，嗨，大家好，我是半野。晚上顶着大风骑行，来到了黑马河镇郊外1公里的一个停车场，在身后一个挡风的门卫室搭的帐篷。今天依旧还是刮了很大的西风啊！之所以大早上呢就看到这么大的一片云朵呢，是经过昨晚的大风吹击而形成的。在乌云底下有一朵云朵，看着像 UFO。行李装备收拾好了，乌云也已经散开了。今天是环青海湖骑行的第4天，这几天都是逆着大风在骑行，骑得比较慢了，想快也快不了。这回啊，也总算是顺风了。哎呀，放这里了，还有个油瓶。看到一个很奇怪的东西，这是啥玩意啊？像个火箭似的，是个火炉吧？黑马河镇是处于青海湖的西南岸，今天就往东骑行。刮的是西风，我这会是处于顺风的一个状态。街道上都是一些关闭掉的饭店，但也有很多还是营业着的。我早上吃了点白粥，就不过去吃饭了。青海湖周边的草场基本上都是用铁丝网给围起来的，还有一些草场是当地牧民私有的，进不去里面。环青海湖骑行分为东南西北4个路段，东边的是环湖东路，北端的是315国道，西边的是环湖西路。最好的路段是在南边的，叫道湖茶公路，也正是我正在骑行的这条。道路建设的很宽敞，2项双车道，还有一条自行车道，我都已经跑过来对向的自行车道骑行了，因为这里可以近距离的观赏青海湖。顺风真的太爽了，我都不用骑了，就这样溜都溜了7、8公里了，这才是享受啊！骑行。这节青海湖周边的草原全是牦牛，太惊讶了！我在这里看了一下，牦牛大概有5、6千头啊！青海湖真的太美了，镶嵌在高原上的蓝宝石。都不用怎么骑，顺风自然的就把我给吹着走了。这应该不是一个湖，是一个湿地，整个湿地都给冻住了，整大片的蓝冰看着像天空之镜似的，可以看到云朵的倒影了，非常漂亮。前面是啥玩意啊？一直在闪着我，像是盏灯。原来是块铁皮，太阳光照射的，它反光过来。我今天基本上1瓶水我都没有带着，只有1瓶喝了好几天的可乐。你们应该也挺好奇我的吧？
在大西北，在高原，冬季零下10来度呢，我也没煮过开水喝。我一路过来呢，基本上都是喝凉水，还有矿泉水。我甚至一个保温杯的我都没有，我没有喝热水的一个习惯。这几天我上火了，牙疼，晚上我也不想买什么菜来做了，去镇子上买一瓶水，晚上煲点粥喝。江西镇这个镇子也挺繁华的，周边呢也是些餐馆。在超市里面买了一瓶1.5升的水，还有一些香蕉、牛奶。今天晚上骑行到二郎剑风景区，还有20公里。每到傍晚晚霞时刻，太阳照射过来，金黄色的草原色彩真的很温馨，我挺喜欢这个氛围感的。People dying, shouldn't hurt you, hear them crying. Can you practice what you preach? Would you turn the other cheek? Fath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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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p us, and some guidance from above. Cause right now people have me questioning, where is the love? Where is the love, the love? Where is the love? Where is the love? Where is the love, the love? 脸部没有戴面罩，温度太低了，冻得脸呢有点面瘫了。还有4公里到二郎剑服务区，不知道服务区的环境怎么样？给大家看一下夜晚的青海湖，周边有很多的高楼灯光。二郎剑是一个4A 级景区，我没来到这里之前呢，我还以为是个很小众的一个地方呢。等到真正的到达这里，这也不比那些乡镇小啊。这里是二剑桥景区的售票口，停车场还有个很大的公共厕所，还是开放着的。鼻水都流出来了。晚上依旧还是刮着西风，这里是景区停车场的一个门卫室，里面好像是没有人的。我晚上呢就准备在这块搭个帐篷，旁边就是公共厕所，很便捷。这块位置稍微还是有点风，要不我搬去公共厕所附近那里吧。旁边就是公共厕所了，我这里是一个小吃的摊位，现在应该是没有人的了。这里的风稍微是好很多了。上次的锅铲都还没洗呢，这里还有一些米，今天就煮点小米粥喝。厕所也关门了，要等到明天再洗一下这锅具。烤手，烤脚，2袋小米没多少了，刚好可以做一顿粥。这个苦瓜呢，我就打算切的一粒粒的，和这个小米粥一起煮了，煮个苦瓜粥啊！我没试过，不知道苦瓜粥是啥味道的。煮粥还要一段时间，我肚子好饿，看看袋子里面还有什么吃的，有什么食材啊？吃点东西。对，刚刚买了一些香蕉，这香蕉是4块钱一斤，买了一些，冻成水了，吃点。哎呦，哇，好冰啊！太冰了，吃下去冻的胃不舒服啊。这包里面还翻了个鸡蛋出来，剩下最后一个了。这鸡蛋表面上还刻的有文字，
放下去一起煮了。这包榨菜配今天的白粥。榨菜鸡蛋。苦瓜粥已经煮好了。这一路过来，这个已经够苦了，还做个苦瓜粥吃。这粥好苦啊！我以后再也不会放苦瓜下去煲粥了。吃的七七八八了，这些东西等到明天再收拾。我的妈呀，好冷啊！外面下雪了，朋友们，这是骑行青海湖的第一场雪啊！这个雪看着下的还不小啊！哇，好冷啊！帐篷都积了很多的雪了，小雪花。可以听到帐篷外面滴滴答答的声音，看来晚上的雪下的可不小啊！不知道明天起来会是个什么样的情况。